咱们三星的电池如果出现这种黑屏啊，我们在维修之前是需要解保护的。那么该怎么解？今天我们一个视频给大家讲清楚。像这种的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大个头的逻辑板，有一些它两根排线直接从这过来的，那逻辑板就在这个地方。那这样的我们单边点它都是不能点亮的，因为它逻辑板必须要排线插着的时候才能正常工作。所以说在维修之前我们一定是要解保护的。那么今天我们就以这台机子为例，给大家演示下该怎么解保护。不管这个逻辑板是在这个地方的还是这个地方的，首先我们在解保护之前，在这个逻辑板上一定要找到两个点，跟这不一样的逻辑板也是一样的，一定要找到 FB 开头的。在这个逻辑板上我们能找到这里有个 FDTROD 啊，这个点。那么另外这边也有一个 FB 这个点。只要你在这个逻辑板上找到 FB 点之后啊，那它就是它的解保护点。我们先插着排线来看一下这个点上面电压是多少。你会发现它是 3.3 伏的一个电压，那么在这边也是一个 3.3 伏的一个电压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弹开这边的排线，弹开任意一个，包括中间这个过桥排线也是一样的，你只要把它弹开，那我们再来测量一下，你会发现它就是一个0伏了。这边也是一样的，全是0伏。那说明我们弹开这个地方之后，这个逻辑板就不能正常工作了，这边的芯片它也不是工作了，那整个时候我们也是不能单边点的。那这个时候我们要确定它的故障是在这边还是这边。我们刚才测量这个点它是 3.3 伏的，我们只需要在这个逻辑板上找到 3.3 伏的供电给它引过来就可以了。那么我们找了一下，发现这个地方有一个 3.3 伏的供电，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从这个地方接一根这种线接到咱们这个 FB 点上面来。那如果我们要想弹开这边，那你接这边是不行的，因为这边这个点它管的是这边两个排线的。如果我们想这边也要测试，那你最好你直接接到这个点上面。好，这样那么中间这根线就接好了。这个时候我们任意的你弹开这边排线或者是弹开这边排线，你会发现 FB 点电压都是正常的一个 3.3 伏的一个电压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来看一下它能不能半边点亮，这就有图像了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说明问题我们就找到了，就在这边。那这个时候你再来技改就能把它修复了。那如果以后大家在维修当中只要是这种三星的，虽然逻辑板样式不一样，解保护的方法它都一样的啊，你直接就找这个 FB 点，找到之后看它有没有电压，没有电压给它加个 3.3 伏电压，那么就可以了。